小朋友坐上玩具车一起出发，准备要来游行庆祝中华民国生日快乐。这是口湖乡圣文幼儿园特别在国庆前一天举办的庆祝活动，当中让小朋友坐上玩具车跟徒步游行，让大家是玩得非常的开心，同时也借着这次的活动一起庆祝中华民国生日快乐。我们今天做了骑小车车游行。你知道为什么今天要玩这个吗？因为明天是国庆日。那你觉得今天的活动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当小兵。啊，为什么要当小兵？明天是国庆日，开车当小兵。啊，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好玩。啊，你们今天做了什么？我们去玩车车。啊，你有没有想要回去跟爸爸妈妈分享？想。今年相当特别的是国庆烟火表演在云林县，学校就特别举办这一次的活动，也希望借着这样的活动能从小时候培养小朋友爱国的精神，借着小朋友的快乐游行，学校也向大家宣导交通安全及健康卫生的知识，让大家将宣导的知识学起来带回家分享给家人。为什么会办这个活动呢？是因为刚好今年国庆烟火在云林，我们身为云林的人民，我们真的非常感到的非常的荣幸，今天特别在学校举办小朋友的阅兵典礼，那现场的这些车子呢都是家长提供，那我们让孩子有车子的队伍进行，还有徒步进行，我们借这个机会也让孩子学习交通安全，那我们一起祝福我们的国家生日快乐，谢谢。借着口湖乡圣文幼儿园小朋友可爱的游行，不只是培养爱国的精神，也让大家一起来学习交通安全及健康的知识，同时透过这次的活动让大家一起庆祝中华民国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！记者陈嘉生云林县采访报道。